怎么了？我下去耶。觉得这里好像挺好的，这个位置。哎、欸，为了证明我的心与你们同在，我要来吃一下缤纷乐。哎、欸、哇！可恶，想吃。哎、欸，等一下，下面的太过分了。下面的狂射是不是？不是，上面的掉下来，下面的地板也会跟着掉啊。会吗？是啊。还是那是有人？没有 啊, 啊, 啊，没有啊。欸、有哎、欸、没有吗？没有啊。我飞好久，飞上去了没？哇，撞到头了！哇，我都跳我觉得好难哦、啊。哇塞，杰克你太安逸了吧？怎么太安逸？怎么太安逸？为什么跳不起来？太过分了！射死他！射死他！射死他！朝他脸上射！我死他！你可以按希伯特。哦、你没有蛋，好像你没有蛋蛋。什么？怎么没有？我是没，我应该没听错吧？你刚说我没有蛋蛋不是吗？没有啦，不是啦。那你说什么？那不公，我只是乱讲话而已啦。没有什么啦。他刚那个乱讲话的瞬间又把别人害死、欸，好恐怖哦！嗨，拍啦，拍杰克好凶哦，凶巴巴杰克。怎么好凶哦！哎、欸，上面这个好安逸哦。不会、啊，有两个好吗？有两个在互射。上面两个好安逸哦。互射事件的。哎、欸，他们在同一层哎、欸，殊不知他往头上射就赢了哎、欸。真的。就这边其实还躲了一个人。有啊，那个小黑注意到了。看到了。有人在偷射楼。谁这么坏？谁派？真是糟糕，龌龊！没蛋蛋，你又没蛋蛋啊！哎、欸，小心哎、欸！射杰克！哎呦哎呦哎呦！龌龊，加油！加油，没蛋蛋！哇，你赢了！路人还路人！哇！哎、欸，不愧是没、喔、不愧是没蛋蛋，好强哦、喔！你小心哎、欸！哎呦，来了！哦！哎呦！来了！你还能飞几次、啊？你二段跳还剩多少个、啊？他现在超专心，不想理我。哇！没了。对啊，我们也希望台风不要来啊。台风不要来啊！不然的话，礼拜六很累。真的？不是说也有可能延期还是什么吗？不会延期啊。那个他这不会延期，他就是直接取消。哎、哦，按、欸啊、这样子的话。油费跟那个嘞，摊位的钱就是自己吸收嘛，都不会，对对对，哇！油费的话我不清楚、欸、因为那是黑猫，但是建成说他可能就是退回吧。CWT 发大财哎、欸，那没有发大财，他们租金还是要给那个台大体育馆，哦、然后他们的还有租那些他那个桌子椅子吗？桌子椅子啊，然后人员的薪水要照给他们，这样其实是亏钱，因为他们这样等于场刊，对，台大发发大财。那台风来那个，可是说实在没了吗？可是现在台风主要是影响今天跟明天，所以 CWT 应该是没差。Yeah. 我跟繁星比较危险是黑，如果礼拜五放假，黑猫搞不好不送货。对啊，怕是怕这个啊，怕这个，然后就变成礼拜六摆空摊。哎、欸，我觉得可以换一个换 TNT 以外的，要换什么、啊？你们可以去卖微笑，一个50块。哎、欸，你怎么聪明？卖一卖哈，卖微笑，你就看到一个，就是大家都摆满东西，然后就一桌是空的。啊，算了，卖个轻松。不会啊，不会空的，卖个握手就好了。陈名字怎么叫 Sky Bro？ 你们可以卖合照，一张500，卖握手一次100，这该不会是动物吧？农场杀死，对对对，要大便喽。啊，这个就是躲猫猫。我跟你讲，这怎么玩？你待会一进去以后就疯狂按跳，真的吗？你把你快捷线上的东西全部 Q 出去，然后哐哐跳，真的吗？你的东西 Q 出去的话，你会加分，真的会加钱，对。嗯，好，我信你们了，没骗你了。你们最好不要当哈基二号、三号、四号、五号、欸。我如果没骗你的话怎么办？侮辱我。如果你没骗我，杰克，请你吃牛排。那我也不要，我屁事哦！我练了，加油！你现在可以把你的剑啊、你的弓啊全部 Q 掉啊！真的吗？没有了，靠你招待他。现在要干嘛？现在到底要干嘛？要干嘛？请问一下，这样的话是猎人方啊，叫我们要去找动物，就是啊，
是玩家假扮的动物，对。哦，我们要射人就是了。去找那只长兔耳的猩猩。哎、欸，不是啊，我吃牛还是什么啊？哦，我是马哦。我是马。哎、欸，我怎么听到尖叫声呢？啊的声音。那是只是嘲讽的声音，你可以听那个声音去大概猜在哪里。我要怎么知道我有没有砍对人啊？就砍了、啊。他会红，他会红起来。这到底是什么？我看到你在砍猪啦，那是不是你啊，酱油？我们要假装，怎么会是我？就是假装成动物，因为这边的动物不太会动，有一些会动。那猎人就是要找到假的动物这样子。哦、然后变成动物的时候，不要乱转头哦，他会跟着转头。哎、欸，我的简讯收到来什么？哦，不要不要啊！我大麦罩，过来，我大麦罩，我大麦罩。人都是朋友，我操！盖腰掰嘛！哇塞！最派！哇，这只猫！哇，哎、欸，哎呦，怎么那么凶啊？他们还可以射我啊！其实一堆动物在这边真的是无敌耶！等一下，我不是马啊？为什么没人看到我？其实你已经不在这个世界上了。不是我真的还在。开始砍马。除非他 ghost 啦，不然这个地方其实真的是找不到，找得到，就很明显不该有马的地方。那应该就不在马厩了。哎、欸，少翻身了！好恐怖、哦，周围超多猎人的啦。没。这只是谁啊？白白的马变黑黑的猫啊！喵喵！我从头到尾都没动。如果我在动的话，你一定会听到我在叫。喵喵！我要去大便了。这已经没办法分辨是游戏还是人的声音了。喵。哈。喵。有没有那么难砍啊？喵。哈。砍不到人呀！有人在追我。这只鸡又是谁啊？只鸡那边有一只鸡。咕咕咕！阿妈。咕咕咕，盖油白，咕咕咕，喵！你哇，上面谁啊？僵尸狼！哎、欸，请问一下，我捡到那个什么可可大便吗？是啥呀？那是大便，那就是屎。那可以干嘛？大便啊！你可以吃。真的吗？我问你，你在哪？那你要先找得到我。哇，繁星被杀了！哇，繁星！我在上面拉很多屎，我满足了。喵！我只知道有一个那个好像是度假村还是哪一张？对，可以站在那个屋顶上。对啊，我刚以为是这个。好恐怖啊！不是，这是小橘猫吧？过来让我啪啪。我已经被啪完了，才要啪啪。请问一下，我手上的那个第三个在倒数，哎，我是要死了吗？没有，那是你吸定好了啦。嗯，等下倒数完就会砰嘎，然后倒数完砰，从此酱油不在人世。酱油剩两个，加油！出来玩。嗯，大伙不要犹豫，出来吧！现在出来的话，不只送杰克的签名照，杰克还送一只牛排哦。不用了，不用了，怎么那么不划算啊？对啊，超不划算的啦。我 gauge 点数1000哦，哦，出来出来出来，很快逃出来，快哦！杰克的签名照连1000块都没有的意思。对啊，出来就1000块哦。那现在出来就加上杰克的签名照，再加上一个香吻。然后说你家签名照可能要变2000哦。小猫咪，哇，这两个人很会耶，这么多人找都找不到，到底在哪呀？这么会躲，嗯？这么会躲，夸张，没有没有那么难找啊？他
太难了吧？哼，推波呢？十秒，他们要赢了，好猛哦！哦，这里有一只，扁他，扁他！他应该是跑出来救我，救了。我觉得可能又在屋顶之类的吧。没有没有，他刚刚在救。哇塞，这里在其他。哦、请问一间一间屋子十几只猫到底是怎么找的？就你可以拿炸弹过去都砍一下。超密集，你用你的红石，它直接自动帮我们那个下一集，嗯，下一集，下一关，下一身体偏了。啊，吃个缤纷的压压惊。No， 我是猎人哦。你是猎人。哎、欸，五娃哎、欸，五娃快走了。怎么又是我呀？微笑米呀。你看，你外面黑，里面也是黑。由里到外都是黑的，就是个酱油，只有脸会红红的。酱脸不会，我脸也是黑的。瓶盖啊，瓶盖怎么会是黑的？瓶盖是白的。啊？扁人？砍白的呐？为什么你的瓶盖是白的？不是红的吗？是啊。看就鬼啊！瓶盖是红的。通常红的吧，红的吧。我活在比较，快点打他，酱油打他，你不要再黑了，打他。不要跑！真的不会是阿旺吧？太快了啦！笑那么开心，卖照，西高啊，过来，死狗，死狗。感谢牛奶帕克西丁。不是啊，刚刚就看到两只狗在同时面壁，就觉得有鬼啦、啊。他们可能在领悟人生的真谛啊，所以我在帮他们呢、啊，帮他们加速领悟。对啊，直接进入轮回了，是不是？再贴个 TNT 进去，塞进去。我听到、哦、约吗？刚刚谁在哭？啊！不要打架。小玉，你的大便露出来了！我赶快跑！优衣的大便，哇！哇塞，这猎人也太多集中在一起了吧？好恐怖啊！事实证明，我们都是爱你们的。接受我们的爱吧，浓浓的。他这个地图没有很大吗？我觉得他每一张地图其实真的很大哎、欸，嗯，因为我至少看到繁星四五次了，看到我不好了，你确定？你确定不是看我还是他迷路了吗？那棵树怎么上去的啊？哦，有一从房子跳过，哦，就是可以那个手点，我吃小猫咪。啊！卖啦卖啦，拍死啦拍死！啊啊！拍死啦！走啦走啦，打他打他，上去打那只猫，打那只鸡。哦，看到有人在追猫。追猫？是怎么上去啊？我有点忘了。旁边绕一下有梯子。嘣！嘎！嗯，哦，上面是有东西是不是？有啊，那棵树上有啊，有一只猫，有两只鸡，鸡掉下来了，鸡掉下来了，应该还有一只，天外奇迹，天外奇迹，嗯 ，Tab 有一个人的脸真的是一个鸭脸、欸。上一个了，嗯，哎，我觉得，嗯，我丝毫没有任何作用，不会了，不要这样想，好难受啊，所以我做自己，太伤心了，你上去了、欸，哦，怎么上去了？是不是？我刚也上去，哇，一片沙，被一只猫射下来，太过于难受，吃口缤纷乐，哦，这吃缤纷乐。
又是哎、欸，没有啊，这里这只猫是猫啊，这是假的，还是刚上面是一而已，哦、掉了，鸡掉下来，鸡啊，对啊，鸡掉下来了，对啊，很近，这声音超近的。哎、欸，杰克，嘿，你知道炸弹放了以后，它不会炸到躲的人吗？不会吗？它只会伤害那个啊。